好了，我们遭到了车友们的羡慕嫉妒。没有嫉妒，只有羡慕。就羡慕是吧？没有嫉妒。对对对。觉得我们这日子太舒服了。现在准备飞个无人机。你放。我们的房车已经全部都弄好了，刚刚过来围观的人也都走完了，然后呢，天气也都变了，感觉像要下雨一样的。你看那边乌云来了，来看看我们的小窝，温馨小窝。右左在干啥呢？做视频。做视频啊。采访一下，今天咱们吃啥？沙拉。沙拉，可以。我不吃。放一颗。我不吃。为啥？因为我要吃牛肉。你吃牛肉，我吃沙拉。我刚刚问你的，我说今天晚上吃什么呀？你说吃沙拉的，那我就让你吃沙拉呀。那你吃牛肉，那我也吃牛肉。然后今天我们就准备驻车在这儿了啊，看还可以吧？远处的美景，那边那个观景台比较火爆，这个观景台上面的话就几乎没有什么车，我们就停到这边。或许有桑，或许有。忘了，小浪浪还在这儿呢啊！坐好啊，这个凳子就是你的，坐好。啊，坐吧，坐着。完了，还想着晚上开灯呢，让我们这儿漂漂亮亮，结果这搞的说是5点钟开始就要开始下雨了，80%的几率下雨，6点钟、7点钟就一直下了，一直下到明天。我的天哪，这就有点尴尬了。明天之后都是下雨，这个咋整？嗯，有那咋整嘛？你要收不收？这个贵样的车。你要收不收？不收，就这样。骑着也这样？让它淋着。好，牛批！咱们有邻居了，那边有个川 B 的车，今天也是要住这儿，问我们是不是住这儿，我们说是的，然后他们也住这儿，有个伴儿。刚刚把我们的这个相机架在这个车顶上拍延时，看我们的这个太阳能板还挺干净的，下了几场雨之后，其实挺干净的。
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这个说下雨就下雨了。刚刚才说，看来这个天气预报现在还挺准的啊，已经开始下了。我们已经感受到雨点了，我们得先把这些东西都收了，然后一会儿好进去。你确定你这个灯珠不取了？一会儿淋坏了。好事多磨嘛，下次再挂。你到时候淋坏了之后，你下次你想挂了没了，又没有灯珠了。行吧，行吧，听你的。好，你去把灯珠收了，把小旗子收了。趁还没有下雨，咱们赶紧先把这些收了，还没有下大，把这些东西收了，省得一会儿下大了来不及，难得弄。这么美的美景不能在外边，真有点可惜啊。我没拍到，我想要那个照片。下次还有机会的。现在我们知道怎么挂了嘛。而且我买的这个刚刚好哈，对吧？对，刚刚好。然后还有个收纳袋，正好可以把它好好的收起，就对，就不像以前那样摆的到处都是了。对。完喽，下大喽！先把这个旗子先收了。看地上那个雨点子，超级好收这个。不错。好了，二手的拖鞋放过来。现在已经彻底的下大了，彻彻底底下大了。我们要躲进房车，我把遮阳棚也收了。我也都收好了。因为在这边属于是草原地区啊，你讲不清楚它什么时候会来阵大风。开灯了不？所以说，我们这样子的安排是最好不过的。外边已经雨越下越大了，我们得随时看着地质灾害啊。这个地方应该还好，对，因为去年我们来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地质灾害高发时段。我们走这一节这个位置都还是没问题的。哇，看看外边，已经整个是灰蒙蒙的了，整个天下的全都是雨。我们在房子里边搞吃的，来吧。我给你开新的麦片哈。好香哦。有闻？来。真的好香。快，不要气。今天晚上吃麦片算了，不搞那个沙拉了。够不够？够了。我的天呐，今天这个雨下的是太大了，外面狂风暴雨，还好我把我们的遮阳棚给收了，不然的话非得吹坏了不可。看那个小树被吹的晃的呀，风太大了，闪电了。哦，这个雨下的是太大了，我有点担心。我们停的太靠边了，这样的话会很危险。所以我现在呢，准备把这个车呀挪到稍微中间一点点的地方，稍微中间一点点的地方。这样的话，我就担心山体滑坡。走，对，肯定会好一点。刚才车是停到那边啊，然后我现在把车停到这中间的这个位置了。你们看这个雨下的有多大，我要担心，我要这个预防我们这边是个悬崖，我要预防我们这边山体滑坡，
我还得预防我对面山上那个山体滑坡，因为对面山那个山的话是没有植被的，就很有可能会出现山体滑坡，所以说我们就在这中间会安全一点。好了，就这样。